非常好。Welcome Other Diary， 各位有没有看到后面的太阳？在这么冷的冬天呢，很难得有太阳。那有太阳的时候呢，要做什么事呢？期待一下，今天带大家到台北市的某一个地方，欣赏很漂亮的风景哦。等等见。有啦，没错啊，我们现在就是到了这个101了，而且它刚好是跟这个跟LINE这个有联名，你知道吗？来台北有联名，所以说啊，才会有这个。这是你第一次来101吗？是。你在台湾这么久，第一有次来101来过，只是没有上去。好啊，真的啊，美丽姐，我们真的太久没有来101了啊。都没有来这边看一下这里超级漂亮的台湾地标，来台湾一定要看的全台最高的建筑物呢。而且你知道吗？听说101的设计师啊，他跟那个85大楼的设计师是同一个，然后这是在2004年就完成的，但是还是很不会流行的那个建筑物啊，它采中国跟现在的那个混合那个工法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就要进去那个兔游秘境101，1月12号开始，而且我们现在进去可以拿到一个什么兔星人的灯笼，因为刚好今年的灯会是在台北举办的。然后我刚刚远远看以为是泥土还是什么石头啊，一个石头。哎呀，近看才知道原来是这一种钢绳哇！怀孕的孕母的意思，所以叫做那个无限，它是中间叫无限生命啊。那台北101呢，它是全台湾最高，也是全世界第11高的大楼，楼高呢总共是509.2公尺，地上101层。它的建造设计呢，就像是一个鼎字，然后也像是一个竹子，节节高升，有聚宝盆的隐喻呢。要跟大家讲，就是我们现在呢，就是坐在101的正下面。在这里干嘛呢？在等我们另外一个同学要一起上去看101的风景啊，所以我们现在在这边等他啊，就在我们那个世界第10大高楼的101的底下，感觉很不错吧？你看，我们的头上就是101，很漂亮拍一张吧。好，等他来吧。好，我们抬头看一下这个超级霸气的101啊，现在就准备来进去上面看整个台北市。对。我现在就是要去那个101上面的观景台上面看我们的那个售票的地方，去换我们的票。哇 ，Oh my god！ 我觉得我好像乡巴佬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没有啊，你 LV， 然后迪奥，而且这个比台中的还要漂亮这边的精品店。哇，对啊，而且我觉得这里面的灯光啊，那个反射那个很漂亮还有这建筑物，我这样会不会太乡巴佬？第几次啊？哇，这跟你们香港应该差不多哈，都是一样。Oh my god，Burberry 啊，各位架上的每一个包。哇哦！然后隔壁是迪奥。好，那各位来到了5楼啊，观景台这边呢就有贩售我们可以上去101上面看风景的门票，看到这个标志就代表我们到了。那这边呢一张票呢，成人的国人票是420块，那它里面包含了可以到88楼看我们的风阻离器。然后89楼看整个落地窗的那个台北市风景，还有91楼的户外空间，然后还有一些咖啡的折价券，以及现在特有的这个兔子的灯笼。那拿到票后，我们就可以搭乘号称37秒就可以从5楼直接搭到89楼的超快电梯了。那经过这里呢，我们呢要给他扫票，还要像过海关一样检查一下行李有没有一些违禁品啊，才可以进去哦。
来到101的电梯啊，除了可以看到它超快速的速度外，记得抬头看一下这个满满的星空，也是非常漂亮的哦。那台北101啊，它总共配有2台超高速的电梯，上升速度每分钟可达1010公尺，所以由5楼到89楼只需要37秒的时间。可以看到右边这个图就告诉我们非常快的往上冲哦，超越地心引力会有点不舒服的感觉哦。来吧，我们都难得上来了，我们先赶快看一下吧，整个台北市。哦，哎，这个你踩下去，它应该会有烟火，不是吗？因为高啊。哇，哎，阳明山大巨蛋。国父纪念馆，哎，主灯，今年的那个主灯在那里，有没有看到啊？真的有点晃，我不是在开玩笑。哦，哇哦，这是那个富邦新盖的那个大楼，哇，整个淡水河，哇哦，哎，美丽华，之前阿仔住的地方啊，哪里啊？那个啊，摩天轮那里啊。哇，啊下面那颗大巨蛋啊，而且我觉得它很棒的地方是它上面都有跟你讲说这是哪个地点，像松山机场就在那边，它就讲得很清楚。然后过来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它有讲到大稻埕，就是那一块。哦，我们现在位于的是第89楼还是87楼啊89， 89，刚刚坐37秒的那个电梯上来了，然后上面的风景就是长这样。呀，拍一张还不错哈，蛮高的哈。从那么高的地方看整个台北市，哦，真的很漂亮。有没有喜欢这里？反问你一下，第一次从这里看整个台北市的感觉如何？跟香港差不多吗？差很多吧。哇哦，现在好多这个哦，好多可以那种拍照的地方哦。哇哦，很梦幻的地方哎，来，哦，对，哇哦，好漂亮哦，梦幻的地方，好不好？我自己一个人在梦幻的地方梦幻的拍照，可以吗？自己这样蹲下来看，哦，后面就是我们的那个超美的美景啊，整个都是我们全台北市最美的一个美景，来。我个人觉得啊，这边太梦幻了，在这么高的地方，然后呢，刚好是什么绿野仙踪哦，这一个主题绿野仙踪，把这里营造的很漂亮啊，第89楼。这个是一个电子的，这个你可以来看，它上面会带我们看整个台北市，看一下这附近有什么。啊，你要对一下你这边的景。你看，你不是说你住在行天宫这里吗？啊，对，行天宫。对啊。各位看到这个就可以证明我们在101的上面了吧？然后这边是101的另外一个方向。呀，超美的。那他最近呢跟这个 Live Friends 有合作，所以喜欢熊大的朋友们一定会非常疯狂啊！这里布置的非常的可爱，非常的漂亮啊！所以他现在就会有多这个 Live 的台北101的那个，这就是 Live 贴图的那个啊，这个是可爱版吧？对啊，啊，这个好漂亮哦！哦，这个还不错哎。对啊，而且那我也要拍。好啊，你看。这个整个哇，这就是用台湾的那个阻尼球所做出来的那个人偶造型。阻尼球是什么你知道吗？大概给你介绍，你可以看一下。风阻尼宝宝由台北的那个镇楼之宝风阻尼球演变而来的，眼睛跟嘴巴就刚好是101啊。是地真的很厉害，然后它动得很对，还有莫拉克台风，它也动得很厉害。我们可以进去看一下。听说全世界只有2个地方有开放给人家看，第一个是在上海。第二个就是我们这边台湾的风阻尼球，让大家看一下，很大颗哎。那还有下一层呢？对啊，然后还可以再去下一层看那个。我跟你讲，
它这个非常的重，就是这个圆圆的地方就是有这个风阻泥球存在，才让这里不会那么晃。我们等一下也可以下去楼下看啊。哇，这颗风阻泥球，他说它是重660吨啊，好多是吉祥物啊！你看有这么多只。大家就可以轻松安心地在高楼层眺望台北著名的美丽风景了。苏迪勒台风，哇，你看，哇，是台风摆那么大，因为它太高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它风很大。它这个真的是高到，它如果没有这一颗的话，是而且它的周遭没有像山上，你不觉得这里还有港口？哇，这颗球真的是，对啊，风阻泥球真的是哇，哎，那当时那个台风晃很大的时候，这个真的动很夸张哎，哇哦，哎，你不说我以为这是来到9大行星的那个，近距离的那个，很像一颗星球。88楼可以来看到整颗风阻泥球啊，不错吧？风阻泥器很重要的一个东西的存在。91楼要去户外平台啊，101楼是那个秘境啊，我们就没有上去了。对啊，当然90楼了，还有1层楼，要来看那个户外平台了。当然，哎，我们来到91楼的户外平台了。你可以先看一下后面这个，证明给你看，这在91楼，所以我们已经在刚刚看很高，现在剩一点点。莫名其妙来到这里了。户外平台就只有这个小区域，这是户外平台，还有这个保护膜。好啊，对啊，这有点像美国的那个什么帝国大厦看出去的样子，就是美国房子都是高高的。雾气有点重，因为那个最上面是500多啊，509还是多少？所以这边91楼应该是490几公尺。对啊，整个台北的房子就是这么的小，而且那个山更能证明这里是盆地了。那个山是一层一层很高的，很棒的地方。不错吧？这一次我觉得来到这个台北101还蛮不错的，这是我人生第一次走上来。我真的觉得走上来之后还可以看到这个不同的风景跟美景。我觉得有兴趣啊，第一次来台湾的人啊，或者是还没有来过的人啊，一定要上来这边走走看，好不好？人生要有一次上海101的经验。好，喜欢我的影片就欢迎分享跟订阅哦。来，同学们说拜拜，拜拜。刚才补充说明一下，这个只有现在这个灯会期间啊，上去台北101呢，才会多得到一个兔子的这个灯笼啊，而且这个是要买双人套票才会有，要一次买2张双人票才有，单张的好像也没有。优惠的学生票那一些的也会没有，那这里面就会有这个很可爱的兔子的灯笼。OK。各位，这就是我第一次来到台北101啊，上面看整个台北市的风景，超棒的。喜欢的话就欢迎分享跟订阅哦。各位，拜拜。